基本上我会先从这边跟它开口。钻不懂哦，所以它也可以直接就钻下去了。对。水泥钻还可以钻钻，瞬间钻。那它是塑胶的，所以还好啊。那我们把这个洞挖开哈，这边再开一下，开大一点。对。那现在就是要上来去上面锁螺丝哈。OK。螺丝这里我有先准备好，我把这个是可以放这样的啊，绑住的也好作业。至于这个贴片哈，我会在后面附上一个贴片，就是这个，我们等一下把它贴在这里。